无所不能的 Elon Musk 这回真的要上天了。Elon Musk 旗下公司 SpaceX 的首次商业太空旅行时间初步敲定在2023年1月份。今天的视频我们就来看看普通人的太空之旅是不是有戏了。视频开始前，请点击红色按钮关注我们的频道，点击右下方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更新啦。据报道， SpaceX 正在加速研发和测试其星际飞船，预计首批将搭载100名游客前往太空，完成为期1周的绕月之旅。这其中就包括了日本亿万富豪前泽友作，他也是该计划的主要资助者之一。有爆料称他已资助至少1.75亿美元。那么问题来了，去太空旅行要花多少钱？ CNBC 早前报道，一张船票可达5200万美元。今年年初，44岁的前泽友作曾公开征求一位女性伴侣和他一同前往太空参加绕月之旅。如果此行成功，前泽友作也将是半个世纪以来首个进入深太空的非专业宇航员。历史上只有24个人去过月球，且都是 NASA 的宇航员。自1972年最后一次阿波罗任务结束以来，就再没有人去过。说起太空探索，就不得不提 Elon Musk 这个太空狂人了。2002年，Elon Musk 创下美国太空探索技术公司 SpaceX。2008年，经历3次失败后， SpaceX 成功发射世界首个由私人火箭猎鹰1号。2015年，猎鹰9号第一次成功着陆，人类第一次成功回收轨道及运载火箭。2017年 ，SpaceX 完成2艘轨道火箭的首次重新发射和着陆，自此大大节省成本。2018年 ，SpaceX 成功发射重型猎鹰火箭，这是全球现役最强火箭。2019年 ，SpaceX 完成首次空中网铺整流罩，并实现了整流罩的重复使用。今年5月 ，SpaceX 实现首次商业载人发射，将赫尔利和本肯2名宇航员送入太空，并于8月安全返回。截至2020年 ，SpaceX 创造了将1级火箭重复使用5次的记录。Elon Musk 曾经表示， SpaceX 的下一个目标就是降低成本，提高人类进入太空的可靠性。他认为100美元1公斤，甚至更低的价格是有望实现的。私人旅游从地球走向太空，人类发展的历史进程正在进一步加速。也许在不久的将来，我们普通人也有望去太空看看呢。Elon Musk 的太空之旅，你看好吗？欢迎大家在评论里留言，分享你的观点。如果喜欢这期视频，请点个赞并分享给朋友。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哦，会有更多北美有趣实用的内容等你来看。我们下期见，拜拜。